闻着一点猪腥味都没有。有纤维吗？芒果都有纤维，宝贝。<对>哪有没有没有纤维的芒果？哪有呀？只有多和少，好不好？对。海特芒就很少，这个芒果好像大青芒，好像。那有区别吗？咱说、啊嗯。都一样吧，铁子。 凯子芒跟青芒的口感是一样的，嗯，三个左右啊。 来，这个叫蹄棒，宝宝们，这个不是猪蹄儿，也不是肘子哈，它叫蹄棒，是连接猪蹄和肘子的那一块的部位，叫蹄棒，非常非常好吃。有没有收到货的？好不好吃，宝宝们？好吃。再拿一只来，都拿一只来，就豆那么烂乎，妈呀，思，一拿散开了啊，一拿散开了，我再给大家现场倒一个吧，宝宝们，好不好,好嘞。嗯，只有只对豆豆子过敏，那真没办法了，铁子，对豆子过敏真的没没办法啊。 快、哎、快！我的妈！来先拿这个倒。等会。对你先整个盘子也行啊。你们都在等什么啊？都在？是不是是不是几天没有没有 IP 了，又新又痒痒了？就是再说，咋的了？这是、啊、忙活的，我的妈！你都不知道有多忙活。你们提前准备好，能这么忙活吗？ 这个就叫蹄棒哈，它里面带汤汁，带黄豆，回到家拌上米饭就是一份盖饭，对不对，宝宝们？<对>来自于双汇冷鲜的，呃，带骨蹄棒都带骨头，都带骨头，而且全部都连着筋，全部都连着筋，软软糯糯，非常非常香。而且的话，表皮是没有一根毛的，放心去吃，没有猪骚味，没有猪腥味，特别下饭。 真的特别下饭，直接就拌米饭，嘎嘎香，宝宝们，黄豆拌拌点米饭，这里面的汤汁还有这个这个直接倒到里面，超级下饭。你线下去吃，咱不说别的哈、啊，宝宝们，这个是鲁师兄品牌的，咱之前卖过的啊。来，今天有破价啊，黄豆蹄棒一棒一袋是六百八十克，宝宝们，超大一份，六百八十克啊。线下去买的话，哎，咱不说线下的宝宝们，咱就说咱自己卖的是不是三十九块九一包？对，三十九块九一份，是不是、啊？ 咱自己卖的是不是三十九块九一份？是不是、啊？是三十九块九一份啊！这一份六百八十克。今天今天的活动是你买两只三十九块九一份，买两只就是呃八十块钱，是不是、啊、<對>买两只都得八十。今天你拍两只，分的真的很划算。第一只三十九块九，第二只十二块九毛钱，啊、第二只十二块九，宝宝们到手是五十二块八毛钱两只啊！来三二一上链接，宝宝们。 三十九块一定要乘以二，宝们一定要乘以二，拍一只不划算，<对>拍一只不划算，乘以二，宝们乘以二，两只五十五十二块八，两只哈，五十二块八，两只正常三十九块九一只，哇，真的很香，很下饭的啊，这个你直接吃的时候，咱说就这么，里面有点黄豆，是不是、啊？再来点肉，这么一放，老香了。不能肉吧？嗯。 一袋一个提包吧，对，一袋里一个是一个提包，然后里面带有黄豆，里面带黄豆。没有猪毛，宝宝们也没有猪腥味就、嗯、有一根猪毛有猪腥味你直接联系店客服，咱是给你赔付的，宝宝们。常温下储存就行了，六个月的保质期。嗯、<好>一定要拍两单哈，一单不划算，一单三十九块九<是>。嗯，然后数量加二，数量加到二那里。 然后再去拍，两只五十二块八，一只三十九块九。你要平常买两只，就是三十九块九乘以二，都得将近八十块钱，七十<是>多块钱对不对？咱<对>今天是两只五十二块八，第二只十二块九啊、哦，宝宝们。不是，第一只三十九块九，第二只十二块九，大建议大家去拍两单，宝宝们。一千单没有了，一、哎、千单都没了。<对>今天真的很划算，宝宝们，今天是破价啊、哦！来，再给大家加五百单来。我把它加好了，你拍了。对<给>。给 很软烂，宝宝。饭，嗯，然后很入味。它个不是全肥的，它个里面是带筋的包饭，嗯。<的>肥瘦也有瘦肉的啊，肥瘦相间带着筋。是的。没有猪骚味，没有猪腥味，超级下饭。直接这个黄豆拌米饭。正好吃、啊。拍两只哈，一只，啊、一只三十九块九，第二只十二块九。 两只到手五十二块八，哇，一只才合二十六块钱。这样算下来的话，一只才花二十六块四毛钱，一只才花二十二十六块四毛钱，真的很划算哈。<对>一只六百八十克啊。嗯、是的，来三二一，3, 2, 1, 给大家提波货。声。给大家提出来五十了，给他了，该咸香口的，不是甜的啊。<是>咸香口没有猪骚味，没有灵魂，我的妈。Huh. 吃大肠还得有那个是粑粑味呗，咱就说，要不然没有灵魂啊。咋说？你可你可真。 你是狠，你是狠人啊，你是个啊。哈找对象直接找男人味儿的，不然没有没有。啊嗯。怎么做的？加热一下就可以了，都不用做的啊。<对>加热一下就可以了啊。还卖猪蹄吧？鲁师兄猪蹄是吗？有的啊，回头给大家整啊。今天是没有啊，今天直接拍蹄棒，这个蹄棒也是鲁师兄的啊，<对>一个牌子的。 跟今天很合适啊，这个题吧。对，经济实好吃妈，这梨都没给俺洗，是不是没洗？我发现你们真的是了。没洗。这叫挂梨吗？ 这个叫砀山的酥梨，砀山,山的酥梨，不好意思啊，砀山的酥梨，它就长这个样子，它就是青的，<coughs> 就收到货，嗯，你放熟它也是青的，宝宝们，其实也不用怎么放，到货之后可以直接吃啊，直接吃，<coughs> 直接吃，就是它熟好了，它也它就是青的，它就是青的啊，这个很好吃，然后它这个这个果肉是很细腻的，不是那种渣渣特别多的那种啊。 然后吃点梨是特别好，对对你的这个是嗯,嗯啊，是不是啊？就比较友好，吃点梨哈、啊，平常对、啊嗯，对，经常咳嗽的，你吃吧，可以吃点梨。皮儿薄多汁，非常好吃，线下买这种梨，要不要八块钱一斤？七八块钱一斤吧，<对>是不是、啊？七八块钱一斤，嗯、呃，四斤半到五斤是吧？ 四斤半到五斤都得要你个三十四十，三四十。咱直播间里今天是二十九块九，今天也不要了啊，直接上车十九块九毛钱，四斤半到五斤，嗯、七到九个，来一号链接。一号链接开价兄弟们，上一给力<你>！好甜哦，水分还很多啊，宝宝。对啊、让我削一半，不好意思，铁子，我着急，他没提前给我削，我再回家。嗯、<我>回家包包个梨水。不用皮，我洗一洗，我回去再。 在那个煮泡水喝行吗？对，阿哥，梨知道这个梨，这个梨啊，砀山的一个这个酥梨，它这个皮在梨界中它是也是很薄，它不是很厚的皮，不是很厚也可以，就像苹果皮儿似也可以都吃了。但是呢，你就不想吃了，咱就选了啊，这玩意儿。它主要是没给我洗，它要是给我洗。